Hello Hello， 一转眼我们开车来到了锦州，然后必逛的就是临河夜市，这里边有我很多喜欢吃的东西，带你们去看一看啊，走。这边是临河夜市，好吃的比较多。对面是古塔夜市，卖衣服的或者是烧烤比较多。现在我们开始逛这个临河夜市，人太多了，你看里边的人。 这是出来的，哇塞，太多了，好吃的好多，真的是人山人海呀，什么好吃的都有。羊肚包肉，来两个。哎，哈尔滨，他饿了。羊肚包肉，这一个15，有点小。 来两份吧，15两了，刚刚新鲜的了。这个是我每次来必须吃的这个土豆丝饼。 来两个啊！土豆丝饼每次必须得吃，必须得吃，从奶奶来的，5块钱一个。这个酱特别好吃，中间软软的，外边脆脆的。 来一份猪肉的，尝一尝，这些加猪肉了，嗯，好好吃，特别嫩。多吃了，吃完了，吃完了，吃完了。 都住了，这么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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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热。 Gracias.